信息里提供的地点是正确的，人我已经找到了。余则是吗？我是治安管理兰溪。你身为吸血鬼血统的混血，却滥杀无辜吸血鬼，还绑架他们作为实验对象，给人类社会和吸血鬼都带来非常恶劣的影响。根据吸血鬼世界的法律，你被逮捕了，请跟我回去一趟。坐一会儿再走吧。 这里的风景很美，不是？少花言巧语在这拖延时间了。我本来就没有多少时间，你不也知道吗？也是，就算你再十恶不赦，临终遗言也还是可以有的。 更何况，在你这个年纪的吸血鬼混血，你的身体状况，既打不过我，你也逃不掉。我是不会跑的。我的罪行没办法抹去，是我做错了。我知道我没有资格跟你提任何要求，可是还是有一件事，需要征得你的同意。你说吧。 如果有人打听我的话，可不可以不要告诉他？我曾经想做一个好人的，可是为了活下去太不择手段，我想在他的记忆中扮演一个好人。我之前听过你的事。有一个女孩曾经来找我咨询，她跟我说，她曾经很喜欢的一个学长突然退学了，直到前两天我才知道，这个人就是你。